好，这个关键字除了各位这个地方搜寻那也可以另一种就是做预测。预测来讲的话，一样针对你要输入关键字。好，关键字你输入进去之后开始使用。那各位看到这边上面有个预测点击预测，这边预测。那你会看到这边会帮你预估说下个月，现在9月嘛，预估下个月10月份或者下一季，或者你指定时间未来来做推测。推测说，比如说假设我一天210块，费用1个月花了6500，可以获得5万多次曝光，1000多次的点击。OK， 那单次点击费用大概落在哪里？那这个地方可以点开来，像这个地方有一个这个曲线这个曲线你可以输入数值，或者是直接拖拉，比如说平均一日的预算，那你可以往上拉比如假设我先拉到预算在1000块上下，那这边帮你算着1000块嘛，31天就是3万2，曝光多少点多少。OK， 你可以去用这个方式来去做预测，这也是一个方法。OK， 这是预测的规划工具因为有过往的数据嘛，那当然就可以累积起来去做机器学习，做预测往后面做预测这件事情。那当然你放到后面实际上就会平衡曲线，所以大概一个边际效应大概到这里所以你到上面钱花的再多，其实效果也差不多，因为可能市场就这么大。OK， 市场就这么大好，那当然除了这个地方也可以往下看。这个地方来讲的话，可以看来年去预测预测点击啦、曝光啦或甚至如果说你这个账户本身已经有转换数据，可以加上转换指标，可以预测未来转换。OK 然后以及平均用户大家都是用预测用什么装置，这个区域地区把它改成城市就好了。那你看预测大概哪些县市它可能曝光点击这个占比最高是哪些县市？这边也可以做一些基本的预测。OK， 所以这个待会大家可以自己试一下。OK， 来画面还给各位试一下这个预测记得点上方这个预测预测这个地方。那重点是这个工具你可以自己输入数字，或是拖拉这个曲线成长曲线可以预测的这个行为。来画面还给各位。